咱们今天比个小赛啊，没问题。STO 飞行，神游。好，走。我靠，这离地是近，比不起了，你知道吗？撞俩橘子还踩一脚，比不起。这几款越野航模相信大家都不陌生，都是装了丛林轮的大脚飞机。两架，呦，哎，妥活，我的妥活我知道怎么写，小导游旗，走吧，飞机们跟着我出发，我是情报局的小导游，啪就扔过去，还得拿呀。哦，啊，跟我走，拜拜。谁跑得远？你这不灵，不往下跑了。这是跑道的起点，往那边起是吧？对。隔这么远插一个，行，这位置吧，行。好了。这两个旗呢是咱们的起飞和着陆线，起飞的时候呢要在这条线以后，然后着陆的时候要落到这条线以前，而且我还拿了一个精度非常高的卷尺，但是只有10米啊，不知道您这落能不能落到10米之内？这话说的，再给我拿俩尺子来。我和涛哥呢看到老外有载人机的 STO 比赛，所以参照比赛的方式呢，打算来用航模 PK 一下，因为我俩都觉得自己可以飞得更加 STO。哎，不过 STO 是啥 ？STOL Short Takeoff and Landing 就是短距起飞降落，就也可以把它当成越野机嘛。这个轮都特别大嘛，它都有一个很大的这么一特点，轮大。就是在真飞机里面来说啊，这架飞机它的短距肯定是要好一些，其次是这个，其次是那个，但是航模就无所谓了，就不太确定了。你那大脚羊怎么没带来呀？那大脚羊那毕竟那是一个木头机嘛，本身跟这就不是一个级别了，而且那本身人家那个定位是一3D 机，不，那木头飞机不好修。我选摩尔，我用我这熊，要 Cup 是吧？对，行，那咱俩就用这两个比。行，咱们先各自试飞一下，我先调一下。哦，神游，我打了死负1了。那咱们就用那个吧。等会儿啊，我这应该能没有胶。这架 Cup 呢，我们最后分析可能是因为起飞时方向舵出现问题，所以导致向右偏转。不过没事儿，我们还有备机。够吗？这减速板够了。金翼不是减速板。那就开始了啊！行，瞬间起飞。好，油门。3、2、1，走。好，离地点在这里。好，现在是塞斯纳150的第1次着陆。哎呀，这高度有点高啊，高度太高了。好了，还可以再来一次，可以再来一次。拿大顶了。哦，哇，这回放的够远的啊。我们稳吗？远对正，哎，歪了。哎呦！够近了，够近了，但是出去了。这一拍摄怎么这样啊？刚才飞得挺好的。好了，这是塞斯纳150涛哥的第3次飞行，还得说出来，这怪不好意思的。没事儿，等会儿我来4次不就完了吗？那不行。好，现在对得很正。哎呀，好像改屏有点晚，降高度了，减速了。完美。哎呀，怎么还带拐弯啊？我怕出去。这量尺子吗？对对对。啊，那这尺子不够使，咱接一把吧。够，这10米够了吧？不够，这哪够啊？小心别给揪折了。8.3米。哎呦呵，行吧，那就给您按10米算吧，给您打个优惠。不是，这放这儿是吧？不，这得放这儿，不用搁那儿。塞斯纳150的起飞距离5.35米，535毫米。来吧，摩尔申请滑出，没越线啊。
啊，没问题，我们相信你，我们玩得起。油门怠速，走。我靠，这离地是近，在这儿离的地。哎呦，飞手不能紧张啊！不行不行，复飞了复飞了，可以再来一次再来一次再来一次，可以落可以落不，再来一次再来一次。没事儿，别慌，没关系。好了，来了。哎呦，坏了，差点接地了啊！哎，哇！没事，还可以再来啊，还可以再来。我也给，哎，给我量一下。你不带放，你不是出去了吗？喂，哦，对，行，可以，按出去了。你不带放水了啊，你不能放水啊。提前把速度得减一减。你这个飞机阻力大，我觉得。我那个我看着你这飞机飞的时候啊，速度是慢的。对，是吧？对你这个减速效果比较好。你看，什么？不是，不像我那个，我那就得冲着过来。我又提前接地了。我好像又提前接地了。没事儿，咱量一下。那行吧，就按这儿算吧。我是在这儿接的地吧？差不多。怎么了？完胜。那也得看看多长，我得知道差距啊。5.2米。5.2米。对呀。来看一下起飞，这是我的起飞。哦，我这近。3.35米。哎，再来，这一轮比赛说明不了问题。你看这飞机速度明显比你那个快，是吧？这飞机真的，这飞机速度明显比你那快，那俩比不起了，你知道吗？撞俩橘子还踩一脚，比不起了，已经急眼了。当，获胜。涛哥觉得得用一样的飞机才能比出真实的水平，所以呢，我们都用涛哥觉得慢的飞机毛，准备再来一次。你那个动力也足，阻力也大，它进场速度低，是吗？肯定是。看这个，反正特明显，就是起飞的时候，就是不拉杆，然后那个飞机屁股一离地，然后再拉杆，是吧？在第一个旗子这儿。对，明显先抬前轮，不是先抬尾轮，就跟真的那个，我看他们那 Stowe 那个比赛，就是猛的加油，然后刹着车，然后屁股一离地，直接拉杆，就一颗尾轮就起来了。什么一下？我觉得就是放住了之后这样，你看这个接地速度就很慢了。好，换人没问题，也不用插旗子了，我觉得这已经10米了，这到按10米算了。这按10米算了，换人。我就说得拿皮尺，那种那个它主要是一下得拽出100多米。今天主要有个什么问题啊？这个静风，要是有风的话，就是着陆距离会非常的短。没关系，咱们都是有没风状态。我飞的时候也没风。走着，这个小心那个开着襟翼不能全油门啊，就是天上啊，往上抬的特别厉害，升力太大了这飞机。关襟翼，我靠的嘞！这我还真是得适应一下。我估计你飞我那适应的更多。不可能！不信这个邪，我非得试试这飞机。来，快，看后面！又复飞了，太高了！我开刹车呀，您这是？哎呦喂！哎呦喂！就差那一点，我但凡那块要是在里头的话，我只要落下来，我们不拉那杆，肯定在这儿。来，看我这个。我刚才那落法是回来以后到这儿开刹车，然后呢往下冲，直接是那不准。你看，不可能。你先走，看我这着陆啊！你先走，我来一圈，那不用动，那位置不碍事儿。看着啊。是吧？一个旗子多一点，一个旗子里边都起来了。所以说嘛，这个短距起飞的技巧差不多就是已经掌握了。看这个短距着陆啊，你是带着油进来的，对。然后这会儿，你是想让我看着你能立起来？好，现在摩尔已经进入5边，开始对正跑道。这个涛哥又要使用
啊，俯冲加突然开襟翼，就是超过飞机的这个襟翼速度的情况下开襟翼，但是好像效果并不是很明显，它复飞了。我是中国国足吗？怎么听着？好，他们再来一圈，现在在3边上，直接一个烟斗。这个就是落不好，我也不飞了。啊，这会儿适当的应该把油门收光了。对，哎呦，侧风哎，侧风有风了！耶！我去，这个短，我得趁着风，我感觉我得再来一圈。看我这个，怎么样？也那么回事儿，怎么样？也就那么回事。哎，怎么样吧？至少没有到10米吧？就是扭。哇，这个姿态很完美啊！啥意思呀？这怎么也这么远啊？这怎么也就是那个什么，就是这个嘛，就是最后的这个迎角，就是迎角越大，它的这个相对于地速就前飞速度是越小的，然后就过了这块之后，但是它马上就要失速了。对，就是那个点特别难找，然后到了这个点这个位置的时候，啪一关油门，啪往下一落了就。靠它这个下降速度，因为起落架软嘛，完全就是让它往下坐，对，低空的时候往下坐一下。对，其实真飞机它是这么落的，就真飞机它是尾轮先着地，然后前轮咣往下一拍，然后刹车啊，刹，啪就停了。但咱这没刹车，刹车这好。嗯，我要改动一下我的飞机。嗯，我要改动一下我的飞机。嗯，秘密武器啊，壁纸刀。还不服？那必须的。还不服？还想来？水平不行，改飞机我也行啊。硬件来凑，真是的。来，这个我打算这么改，你看啊，这个现在这个升降舵摇臂，啊，这是方向舵。看升降舵摇臂，现在它在里面一个孔，然后现在这个舵量最大才到这儿。我要是现在遥控器舵量已经最大了嘛，机械舵量也最大了，所以我把这个孔给它挪到外面去。加大升降舵舵量，来加大最后的这个拉杆。人家真飞机都有刹车，咱们也改一刹车不就完了吗？咱这是正经改法，还有说人不正经的，你这人就没意思了。您那容易起飞，那个狗吃屎，不可能。哎，这样就是调整。它其实这个就是那个什么嘛，调整舵量的几个方式嘛，就是说，那个通过摇臂啊，这个传动的这个来调整舵量，然后就是这边舵机这边呢越往外，然后这个舵面舵脚这边越往里，这样的话是舵量是最大的。你看啊，这明显没推多少，这舵量已经干到头了。好了，嘿，秘密武器，我已经准备就绪了。您这儿怎么样了？我这儿现在碰上一小瓶颈。怎么了？就是这个东西盖儿得翘，这翘不下来啊！哦，我粘上了。我去，你这属于您改那个幕后黑手。您改那个，那个啊，那能改吗？能改。哎，哪儿去了？改锥啊！我把这个恢复成原样。调整舵量的同时啊，就是如果操作精度差一些的，还是建议加点曲线。怠速。哎，我去，这真的哎，可以了，你看，猛得很，猛得很，你看，襟翼打开，它叫对正，加迎角，加油门。1格半，1格半，行了，我这就这样啊，我这个，已经升级到极限了。带钳子了吗？没带。我靠，你这为我的改装之路简直是埋设了很多的不友好。怎么没带钳子？哦，我带，怎么没带钳子？正好给它挡上。我带钳子。你得抛菜。特别好。这啥呀？哎，我去，
这轮都转不动了。哎，要的就是这效果，学着吧，小伙子。看着你待会儿准得，你看着的，哎。我说什么来着？这个呀，跟你这地有关，这地阻力太大了，要是平地就没问题了。哎呦，我先验证一下我这轮子啊。把机翼收了吧。啊，行吗？看着啊。你这轮就转不了。这个你看啊，肯定是有效果，但是只要它得刹车可控才行。你这刹车不可控，我再松一点儿，不用这么死，再松一点儿，这个绝对是一个解决这个问题的方向。这个明显的这有刹车效果呀，对吗？然后如果要是再松点儿的话，首先这个起飞的这个问题没问题，肯定是能解决。不要再逗我了。其实据涛哥透露啊，加油管来当做刹车的方法是原来很多大型 F3A 的改装方法。航模的动力大，结构轻，所以这确实是一种性价比最高的刹车方式。我感觉我今天是已经领悟到怎么飞 STOL 了。哎，这么着，啪往地上拍。我觉得我领悟到了，完全可以把这个机械上边的这个调整弥补这个人手这个还有这心里边这紧张问题。航模呢不仅仅是玩，我们在飞行中的不断思考，也能够学习到许多飞行原理、创新的思维。这个呢也正是我们玩航模的乐趣所在。所以这种后3点飞机通常它都起落架在重心的前面一丢丢。对，哎，这样的话它稍微跑一跑，尾轮就起来了。只有尾轮起来，飞机才能离地。但是咱们没有刹车呀。哎，对呀，我这是为了弥补刹车问题，就是弥补手不行，不，弥补没有刹车。哎，行吧，那下回再玩，就这么着，拜拜。拜拜，下次再战。